另外，2010年韩国首尔发明展2日起是登场了，有来自全球30多个国家来竞赛。而台湾这次呢，有103件参赛作品，却有13件被以参赛结束可能会在韩国卖掉，结果呢，这个理由遭到海关给扣留了。而经过驻韩代表处协助签下切结书，才放行赶上了发明展。其中亚洲大学学生吴怡哲，他颠沛传统，以夹子设计成筷子，连外国人都能够轻松夹菜。好，这个发明呢，开展前已经卖出了50万元专利，获了10%股权，也赚到他的人生第一桶金。